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丽丽厨房，我是丽丽。立春后我们要多吃茼蒿，茼蒿又名菊花菜，有菊花的甘香，蒿的清气，在古代又称为皇帝菜，深受人们的喜爱。那我今天就分享一个茼蒿最近很火的做法，饭店一锅卖58，自己在家做成本不到5块，出锅皮薄馅大又多层，营养又好吃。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2块钱的茼蒿，2块钱就能买到这么多的茼蒿了，而且茼蒿颜色翠绿，非常的鲜嫩。我们把茼蒿稍微摘一下，把老掉或者是黄掉的叶子摘下来不要了，只要尖尖的这部分，因为这一部分呢口感比较好，而且非常的鲜嫩。摘好的茼蒿放到菜篮子里边。我们都知道茼蒿呢有一种特殊的香味，特别容易招惹虫卵，所以在烹饪之前一定要好好的清洗一下。接着准备一盆清水，往里边加1勺食盐，再加1勺食用小苏打，用手搅拌均匀，搅拌至食盐和小苏打溶解，然后把茼蒿放入盐水中，用手抓拌均匀，抓匀后放一旁浸泡10分钟。趁这个时间我们来和一个面，碗中倒入350克普通面粉，加2勺食盐，增加面粉的筋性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搅匀后，用230毫升的温水来和面，边倒水边用筷子搅拌。因为面粉的吸水性不同，水的量我们可以酌情调整。最后搅拌成这种面絮状，再下手揉成光滑的面团。现在的面团是很难揉光滑的，先给它揉成一个没有干粉颗粒的面团，再盖上保鲜膜静置10分钟。现在我们的茼蒿也泡得差不多了，看一下泡茼蒿的水，表面漂浮着很多黑色的杂质，说明已经泡出来一部分的虫卵。现在再把茼蒿好好的清洗一下，这里加食盐和小苏打呢，能让茼蒿里面的虫卵和杂质自己跑出来。清洗一遍之后，给它控水捞出，再放入另外一盆清水中，给它多清洗几遍，直到把清洗的水变得清澈为止。洗净后控水捞出，放到菜篮子里边控干水分备用。现在我们的面醒得差不多了，现在再来好好的揉面。现在的面团就很容易揉光滑了，随便揉几下就揉光滑了，最后揉成这样一个软硬适中的光滑面团就可以。再盖上保鲜膜放一旁醒着备用。接着准备小把木耳，把它放入大碗中，往里边加1勺食盐，再加1勺面粉，倒入适量的热水没过木耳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搅匀后放一旁浸泡10分钟，把木耳泡发泡淡。接着再准备小把粉丝，把它放入大碗中，倒入适量的开水没过粉丝，用筷子搅拌搅拌，然后给它放一旁浸泡20分钟，把粉丝泡软了。锅中水提前烧开，往里边加1勺食用油，再加2勺食盐，用铲子搅拌一下，搅拌至食盐化开。搅匀后，再把茼蒿放入锅中，给它焯一下水，用铲子搅拌搅拌。这里加食用油呢，可以锁住茼蒿的营养，让茼蒿保持翠绿的颜色。加食盐可以提前入一个底味，烧开就可以了。再用6勺控水捞出，迅速放入凉水中，这样可以让茼蒿的颜色更加翠绿。就这样给它放一旁泡着备用。接着准备1块生姜，先给它切成薄片，再切成细丝，最后切成姜末，恰好后放入盘中。再准备1根大葱，先给它对半切开，再切成细丝，最后切成葱花，切好后放入盘中。再准备1根去皮的胡萝卜，先给它切成薄片，再切成细丝，最后切成胡萝卜丁。切好后把它装入盘中。再准备2块钱的肥肉，先给它切成薄片，再切成细丝，最后切成肥肉丁，尽量切得碎一些。切好之后把它放入盘中。现在我们的茼蒿已经放凉了，再把茼蒿控水捞出，用力攥干茼蒿的水分，攥干水分后直接放在案板上，给它切碎，先给它切成小段，切好后再用刀剁一剁，尽量剁得碎一些，剁好后再把它放入大碗中。
先把木耳切成细丝，再切成小碎丁，尽量切得碎一些，切好后放入盘中，再把泡软的粉丝直接放到案板上，用刀先给它切成小段，切好后再用刀剁一剁，给它剁得碎一些，最后剁成这样的状态就可以，再把它盛出来装入盘中。接着再准备3个鸡蛋，把它打入小碗中，鸡蛋打好后往里边加勺食盐入一个底位，再用筷子把鸡蛋搅散，搅散后先放一旁备用。起锅烧热，放少许油，油热后把鸡蛋液倒入锅中，用筷子快速搅拌成鸡蛋碎，开大火翻炒，炒的过程中要不停地翻动，防止炒糊了。最后翻炒成这样的鸡蛋碎就可以，再把它盛出来倒入同号的碗中，先给它放一旁备用。锅烧热，放少许油，油热后把肥肉丁放入锅中，用铲子翻炒一下，把肥肉丁多余的油脂翻炒出来，大概需要翻炒4-5分钟左右，翻炒至肥肉丁变成这种金黄色，并且炒出这么多的油脂，然后把葱姜末加进来，继续用铲子翻炒，给它翻炒出香味，炒香后再加1勺黄豆酱，用铲子翻炒一下，给它翻炒出红油，炒出红油后，再把胡萝卜丁和木耳倒入锅中，用铲子翻炒一下，把胡萝卜丁翻炒至断生，胡萝卜丁炒断生以后，再把粉丝倒入锅中，继续用铲子翻炒均匀，翻炒均匀后来调一下味，加2勺生抽，加2勺蚝油，加适量的胡椒粉，这里就不用加食盐了，因为黄豆酱含有很多的盐分，继续用铲子翻炒均匀，给它翻炒出酱香味，炒香后就可以关火了，再把它盛出来倒入同号的碗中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让所有食材充分混合在一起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像这样我们的茼蒿馅就调好了，给它放一旁备用。面板上撒一些干面粉，把醒好的面团放到面板上，不用揉面，直接给它搓成长条，也不用搓得太细了，像视频中这样的长条就可以。再分成大小均匀的小面剂，每个面剂约50克左右，全部切好之后取一个面剂放到面板上，给它好好揉一揉，由外向内揉，把表面揉光滑了。表面揉光滑后，再把底部收严实，然后翻个面给它整理一下，最后整理成这样一个圆溜溜的小面团。剩下的面剂用同样的方法给它揉成面团，全部揉好后，取最开始揉好的面团，剩下的盖上保鲜膜，防止风干了。把面团放到面板上，用手轻轻按扁，再取出擀面杖给它擀薄擀大，给它擀成一个薄一点的长方形面饼。最后擀成这样厚度的长方形面饼就可以，厚度约 0.5 厘米左右。再放上刚调好的馅料，用勺子铺平铺均匀，边缘1厘米的地方不用放馅料，馅料我们不需要放太多，薄薄的放上一层就可以。馅料放好后，上下两边先给它对折过来，用手轻轻按扁，这样馅料会包裹得更加紧实。然后选择一边给它卷起来，尽量卷得紧实一些。卷好后，再把收尾处压到底部，给它稍微整理一下，像这样一个生胚就做好了。剩下的面团用同样的方法给它包上馅料，全部包好后，蒸屉体前铺好硅胶垫，再把做好的生胚一个一个的放入蒸屉中，中间要留一些空隙，防止粘连在一起。全部放好后，蒸锅水提前烧开，把它放入蒸锅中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10分钟。时间到，关火焖5分钟，再打开盖子。哇，好香啊！浓浓的茼蒿香味扑鼻而来，透过饼皮都能看到馅料的颜色，像这样就说明已经蒸熟了。再把它取出来，装入盘中，就可以美美的享用了。像这样非常好吃的茼蒿蔬菜卷就做好了，吃起来饼皮柔软劲道，馅料咸香味美。我们掰开看看，里面满满的都是馅料，可以直接拿着吃，也可以切成小段装入盘中当菜吃。这样做的茼蒿蔬菜卷，连我家从不吃茼蒿的孩子都吃了好几个。
味道真的是一级棒，喜欢的朋友就赶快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好了，今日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或者是订阅我的频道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是丽丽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，咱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